经过的地方有太多遗憾的理由。情侣约会偶遇家长尴尬瞬间。啊，女朋友。微笑再美再甜，不是你的都不特别。眼泪再苦再咸，有你安慰又是甜。咱俩走回去吧，把车给他。干嘛呢？跟我妈同学出来玩了。好呀。风经过的地方有太多遗憾的理由。落日与晚风深情的相拥，曾相遇的路口期盼绚烂中。你这多情又无情的脸呐，只想追寻你握不住的伤。哎呦妈！我那么爱你，竟然跟老人在一起！我说你听我说，有什么可说？我看见你帮他擦汗，你给我擦个吗？给我擦！哎呀，他是我爸，他是我爸！我操！他是你爸，你爸来了，你们是谁？爸来抓我的牌，抓我的牌！千山走到灯火，飞快地掠过春去秋来的颠簸，那不停呼唤的院落，不要失落，就这样听我说，若没有曲折怎懂快乐。 Nice。 我向你奔赴而来，你将是谁追来，开始我们终于为什么就能那样记得，就像是那古老城堡里的油画，突然抬头定格在黄昏的晚霞，远看一片苍苍蒹葭，近处抚摸染色棉花，这都是形容你的长发。原谅我不可自拔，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吧，比虫子都会停下。谈恋爱呀，哎呦我去，那个是我朋友。好，女朋友吗？女朋友同学。那你干嘛搂着他？有星星，我带他去玩。好，女朋友丢了，女朋友赶紧去，赶紧去，赶紧去，人家走了，人家还赶紧去，让手机给我放下。好，牛，走，牛。嘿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城堡里的油画，突然抬头，定格在黄昏的晚霞，远看一片苍苍蒹葭。近处抚摸染色棉花，这都是形容你的长发。
原谅我不可自拔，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把没冲刺的我停下，只恨科技不够发达，逆着时光回去陪你从小长大，风里还没有细沙。两个人沙滩上追逐和跳跃，送你最在路上偶遇我和追我的男生，完了完了，好，真的是，好，真的是，快跑快跑快跑，我好紧张，我会被打吗？完了，完了，你们好，拜拜。去叙利亚，我跟那个老，不是，马上那个过年了，给你买了一束花，祝你新年快乐。接，怎么还不回去啊？我到那个零食很忙，买点零食我就回去了。你再过来去叙利亚，我都跟你玩了。拜拜。他们家这个也有，哎，这个也买，也买，都买，好吃都买。我爸走了吧？你说？三叔叔刚刚是过去了。真的？啊。果然空空如也，但我不太信邪。啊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你不许笑，那老又来了，我不能来啊，老娘也不能来，买点家产。就是你喜欢吃什么，到时候我一起买吧。别，哎呀，别买，不用管了。又来。我不行了，好家伙！累个了。卖花是吧？翻摘草，快十点了。没有。拜拜。拜拜。太自然了，这个。哎，你说这事儿弄的我这。哎，完了，要被迫见家长了。行了，甭看了啊，回去吧啊。看了没有呢？别走，咱给挪地儿。乌龙白白。你说这可咋整？我都凉了，我现在手脚冰凉，我右腿都是抖的。你我站在那儿，哎呀，这事儿整的，哎呀，我说点啥呀？不是。以后家里的活让他干啊，让他干啊，他不在我这儿住啊，不在这儿住，那什么家里的卫生你让他干，你给我督促点，我给你个任务行吗？哎，让我戒烟。戒烟、哎、我说啥来着？听见吗？好，阿姨完成任务啊。好，阿姨，拜拜。有时就这么简单。好好躲什么呀？出来。是谁呀？同学啊。喝啥呀？吓一跳是吧？都可以。
服务员，两杯胡萝卜汁，一杯冰拿铁。他跟我说有个男同学跟他在一个城市上学，说就是你了。叫什么呀？叫大。他还有告诉你，你要好好照顾他，不能欺负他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好，你们过来。啊，你手机上转了1000块钱，出去约会的时候呢，不要老花男孩子的钱，他们零花钱比你还少呢。这都是形容你的长发，原谅我不可自拔，可能不经意看一眼吧，没冲刺都会停下。大海记住我说的话了吗？记住了，早点回家啊。